我们马上就要到东营黄河口生态旅游区了，但是呢，这个路边我们就觉得风景特别的美啊，所以我马上下来好好的看一下。你看这里面有，野鸭，有天鹅，有白骨顶。白骨顶很有意思啊，这路上只要车一过来，它一听到动静儿，马上就从水里面要跑过去，往远处跑。但是我们看这天鹅还特别的淡定，你看那就能看到几只自由自在的野鸭。我们熟悉的诗句啊，落霞与孤鹜齐飞，秋水共长天一色。但我们在这里呢看到的并不是无家可归的孤鹜，而是衣食无忧的群鹜。鹜在古代呢其实就是野鸭的本名。现在我们已经进来了，这个远处一大片的都是天鹅，但是如果我们再靠近一点的话，比如说到100米左右的距离，它们就会有所警觉了，就要起飞了。之前说它淡定啊，这淡定也是取决于这个距离的眼镜啊。哇，这鸟都飞起来了！今天见到这一幕是很难得的，因为今天风很大，大部分的鸟估计都躲在这个植被里面躲风呢。我们看到后面有白鹭，有苍鹭，我们经常讲的一行白鹭上青天，指的就是它。今天虽然风大，很冷，但是见到这样的美景太值得了。